是一场政府与人民的对抗。今晚我们决定去占领行政院。冲啊！冲！捍卫民主，退回公道！你们这些暴民去死吧！进入一敌，使用武力怕老妹。别酸了！哎呦，我靠是安怎？夭寿哦！那一家大康，哇哩嘞！我们有话对马卡龙说。马卡龙出来，马卡龙出来！啊不，你是咧叫魂哦？哼！我希望你们知道啦，这个服贸是一定要签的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大家好啊！为了台湾，为了未来，为了经济统一，签这个破条约是必要的啦。你讲安尼对不对？我拢是对的。签落。